对，有非常荣幸能参加咱们2018年的 Fabless 大会啊。先介绍一下我们公司。我们公司呢是北京天网会堂。天网会堂呢是隶属于天网集团的这个主要做 IT 板块的一个科技类的公司。然后目前天网会堂的一个主要的一个业务线呢，是我们会面向这个金融客户和一些制造业的客户呢，提供基于 Fabless 的一些解决方案。我们其实是一个解决方案的一个提供商。然后我自己这块呢是现在任职于北京天网会堂，主要做一些售前顾问的一个工作，然后其实也是主要给一些我们的客户群体去提供我们一体化这个一体化内容，其实也是底层采集，以及在位置这个大的平台，然后去做的一些性能采集，然后数据采集，然后我们这块呢再去做一些在运维方面的一些案例和一些测试。那么回到今天的一个主题上，就是在位置在运维大数据的一个应用。今天这个主题呢，其实说是一个大数据，其实更像是一个运维数据的一个应用。运维数据在我们天网会达的一些经验和行业客户的一个应用上的话，其实是主要有两块。第一块的话是我们基于金融客户，我们其实已经形成了一些我们自己固定的一些模板和特定的一种形式，然后我们去给到了一些数据整合和数据融合的一个内容。第二个的内容模块的话，其实是我们把这些运维数据呢做了一个展现，就是我们基于客户的一些运维场景和业务场景，然后去给客户制作更适合于客户的这个大屏和一些 ECC 展现的一些内容。那么当然这个一些监控数据的话，也是更多的来自于我们在内部。首先呢，第一个先是先讲一下我们整个运维平台的一个变化一个趋势。那么从五个方面来聊一下，就是我们从这个已知模型到一个合作模型，就是我们传统的一个运维平台的话，之前都是一个独立的一个平台，我们可能之前都是我们把一些CPU 内存这些数据呢拿到之后呢，我们就直接直观的进行展现。那么现在我们可能看到的就是更多的是一些业务数据，那么这个业务数据有可能是基于这个监控平台的，也有可能是基于业务平台的。有些数据呢可能也是来自于应用的这个数据的。那么这么多类数据的话，我们是怎么去把这些数据整合到一块儿啊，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的话，从平台到开放架构的一个微服务化的一个改变。那么其实也是一样，从传统的一个单个独立的一个运维平台，比如说我们前面这个思德同学那个分享的一些 Cafe 啊，他去主要做一些网络方面的一些监控，还有我们其他的一些开平台也去做他所专长的一个监控。那么回到现在的话，我们可能更面向于微服务化，是整个以服务形式和业务形式为主导的一个 DevOps 的一个主要概念。那么我们怎么把这种独立的这种网络数据、主机数据，还有数据化数据库的这个数据，怎么进行一个整合？然后第三个也是从生产数据到消费数据，就是我们这边有一个客户业务的一个转换，就原来我们可能只是关注于单个性能指标的一个变化，那么现在我们可能是更加关注当前我这个性能指标和性能的一个业务，在业务层面下就是怎么去进行消费和回收的。然后也是一样的，就是我们这块这个传统的一个功能化，传统的一个监控功能化，就是我们去看到一些传统工具，看到一些我们的 CPU 和内存。那么切换到现在的一个场景驱动的话，就是我们的给领导汇报的时候，其实不能够简单的去聊一下这个 CPU 和内存，可能要从这个业务场景中，我这个业务在今年是的使用率达到了多少，然后产生的到底数大概有多少啊？然后由我们这个成功的一个经验到机器学习，其实也是我们整个运维数据的一个改变。那么整个运维平台的一个演变呢，其实刚刚那个何总其实也是简单提到了，就是我们初级的话，可能都是一个被动的一个救火队员，当这个爆点发生了一个当这个爆点发生的时候，我们只能是人为的赶紧去做处理，而没有提前的去做一些预知和判断。那么在整个的运维平台发展的趋势里边呢，我们可能是当前这个阶段的话，是在我们整个的一个运维大数据的一个阶段。这个运维大数据的阶段其实是整合了各种平台于一身，这个底层可以是在 Fabless， 也可以是一些第三方软件，也可以是咱们情况的一个日志的一个分析，也可以是我们其他的一个平台的数据，也可以是我们商业的一个数据。那么这几类的一个数据我们怎么去进行一个融合，这几类的数据我们怎么样在以客户为主的业务层面下去进行一个展现，这是我们今天想聊的一个主题。
那么在未来的话，可能是我们会加上一些 AIOps， 加上一些更多的一些算法来去实现我们智能用户的一个阶段。那么可能更多的那个现有的一个情况呢，都是处在于必要的一个平台化监控的一个内容。我们会把一些集成管理，还有一些配置管理的数据库，还有一些集成报警的一个内容，还有我们监控展现的一个内容，然后去形成一个端到端的一个展现。整个的一个应用平台和我们天港未来去所向往和去帮助客户去建造的一个应用平台的一个方向呢，大概有三个内容。第一个的话，我们去把客户的所有的一个报警进行一个整合，然后全面展示这个报警内容，去做到提前的事前的一个预警。第二个的话，是我们尽量的去做到一些半自动化的一个内容，把我们能够非核心业务下的一些自动化的一个动作呢，来代替人工，让报警自动触发，让报警的自动触发之后，触发的这个内容能够自动的去执行，然后实现这个快速反应，能够在事件发生过程中进行一个恢复和反应。这个整体的一个逻辑和实现的目标，其实我们已经在某些客户中已经实现了。像我们做的一些金融机构里边，其实已经做到了一些事件的一些自愈。这个事件自愈的话，其实也是我们把整个的一个 database 采集到的一个信息呢，进行一个汇总。然后把所有的事件进行推送给我们这块有一个集中的一个事件平台，事件平台这边去进行一些压缩和压缩之后呢，会把这个已经确认发出的一个报警内容呢，给到我们一个自动化平台，然后由它来去做一个治愈的一个动作。这是我们天网回答整个提供的一个运营平台的一个架构。从底下往上来讲啊，其实我们最终。想说明的就是以下这个采集呢，我们可以由 ZBX 完全来实现，而且 ZBX 现在由我最初接触 2.0 的一个版本到现在 3.0 4.0， 其实它的一个采集功能在不断的一个加强。从最开始可能是只是涉及到一些全量的一个监控，像之前的话，像 1.9 2.0 没有做一个硬件方面监控，存储方面监控。但是现在这个 3.0 和 4.0 其实它已经包含了这一类的监控，还有它的自定义监控，其实更加方便。然后我们这块呢，其实把一些报警数据，还有一些性能数据，还有一些配置数据，包括日志数据，当然这个日志数据也可以来自于我们的一个友商。然后所有的这个数据拿过来之后呢，我们会把数据内容进行一个数据的一个整合。这个整合就是我们在中间这个大的一个框里中，把报警数据、性能数据、配置数据、资产数据、日数据都做了一个关联。这个关联是我们自己天网回答的一个算法已经实现的一个内容。然后这个数据全部关联到一块呢，是为了什么呢？就是为了给客户提供一个一体化、整体化的一个展现的一个场景。这个场景我们可以给客户提供这个整体的一个业务营养分析，还有业务交易的一个分析，还有这个业务模拟的一个仿真的一个分析，包括这个海量数据的一个内容展现，包括时序上。持续数据库形成的一个这个一些报表和查询的一个内容，还有基于配置的一些数据关联、报警和日志的一个分析，然后最终向上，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个综合展现和调度的一个平台。当然我们这块这个运营大数据已经提供了这么多的一个场景内容之后呢，也可以把这个生成的工单和产生的报警给到我们的流程平台，让流程平台自己的再去生成工单，然后进行下一步的一个操作。再往上的话，就是我们在这块也可以提供一个统一的一个门户，这个门户所有的一个信息源和所有的这个配置方式跟 ZBX 其实是差不多的。但是呢，其实在上午和今天下午的会中，大家其实也提到了，就是 ZBX 作为一个开源平台，其实更适合于工程师来用。那么如果是领导要看这些数据的话，我们可能就提供了各种的一个解决方案，提供这个管控啊，提供我们自己开发的一个内容，包括二次开发内容。这个其实我们的思路也是一样的，我们有一些我们行业性的一个理解，我们针对于我们的理解呢，然后做成一个整个的一个交互和一个运维的一个管理门户，这样的话去提供给客户的话，其实更能符合和贴近客户的一个实际情况。运维大数据中具体做的也是呢，就是我们通过 ZBX 的一个自动化建的一个能力和 ZBX 的一个采集能力，把数据进行融合和发现之后呢。首先要跟我们的配置数据进行关联，配置项的一个关联，还有配置项的一个关系，配置项的一个变更，这块可能要跟我们的一个 CMDB 进行一个整合和自动发现这块要做一个整合。那么流程管理数据和监控运行的数据，
还有第三方产生的外围数据，其实我们都是做了一个整理，然后去包括一些工单、人员管理，还有报表的一个内容、性能的一个数据，还有日志的一个数据，啊，包括我们资产的支出的，还有人员的一个数据，我们其实都可以作为一个统一的一个观点，然后最终为客户展现的一个场景呢，就是我们可以通过可能性的一个单个指标可能性的一个分析的一个内容，包括我们整个业务健康度的一个分析的一个条件。当然，这个健康度有可能是来自于Zabbix 的一个性能指标，也有可能是来自于 Zabbix 的这个指标加上第三方的指标，我们这边去计算的一个逻辑。还有我们整个服务水平的一个分析，还有我们整个问题诊断的一个内容。这是我们就是基于应用大数据的一个分析算法的一个模型。其实最终想呈现的就是我们是已经从原来最初的一个运维的一个单个的一个平台，然后现在可以提供的一个端到端到业务的一个变化的一个情况，然后也可以通过换子关联呢去提高我们整个到底的一个处理的一个效率，然后还有一些我们基于历史数据和一些性能数据的分析呢，去给 IT 的一个决策者提供我们整个流量和 IT 资源的一个规划的一个情况。啊，还包括那个人工云端的一个趋势的一个到底从原始到底能体现出一种可能性的一个分析报告。啊，当然这个分析报告最终呈现的这种形态和形式的话，就是我们自己在这块提供的一个行业性的一个报表。啊，这是通过 Zabbix 自动发现的一些能力来去把我们的相应的一个数据进行一个整合。当然，我们天网复杂也是做了相应的一个资源的一个自动添加的一个配置，然后去做我们相应资源的一个管理。这个资源可以来自于第三方软件，也可以来自于我们其他的开源软件。啊，这是我们在 Zabbix Agent 现在已经全部支持的这些采集方式，这些采集方式我们其实全部可以对接过来，到我们天网回答的一个运维大数据中来去给客户进行一个展现。这是我们天网回答整个已经整理好的一些指标库，这个指标库呢，其实就是有一定的行业属性了，因为我们在金融行业和全国的一个城商行其实做的案例是非常多的，然后我们的一些工程师呢，其实有些来自于也是那个其他的一个厂商，那个他们其实把一些比较好的一些指标啊，还有一些性能的一些内容呢，都做了一个积累，我们其实已经形成了我们自己的一个指标库，这个指标库呢，在未来如果是有行业属性的这个客户的话，我们其实很快的去可以复制，也可以做到这个开箱即用。啊，数据的整个指标的一个实际化的一个内容，然后我们这块也是把一些监控的工具，像惠普的，还有 VAC 的，还有开源的，还有第三方厂商的这个数据呢，全部进行整合，然后通过指标库的和指标关联模型进行统一的一个统一运维数据库的一个分析。把这些数据呢，再推送给我们统一的一个管理平台，然后去做一些自动化的一个监控和处理等等，然后最终呈现的话，也是我们刚刚提到的这几个业务的一个应用场景。这个呢，是我们其实跟大家今天提到的这个通用性的这个性能指标的一个处理方式一样，我们会把这个一些常用和常查询的一些内容呢，是把这些数据呢也放到这个实时数据库中。然后来实现这个 Zabbix 在整个的运营过程中达到这个客户使用度上比较好的一个感受。其实我们也做了一个小的一个 demo 啊，这个 demo 其实是运维大数据的一个智能化的一个体现。这个智能化体现呢，其实就用了一个技术点，就是语义识别的一个技术。其实想说明的就是呢，我们其实已经把所有的这个数据进行了一个整合，我们现在想把这种交互的这种形式做一个改变。那么我们这块其实可以它进来后呢，其实是一个整个的一个 IP 拓扑的一个形式，但是我们这块其实可以用微信，这块我们点击的话会有一个二维码发生，二维码发生之后呢，我们可以去扫描，然后用微信语义的这种解析去发送一个指令，这个指令呢就可以快速的帮我们去跳转到某一个业务系统，看到这一个业务系统的一个详细的一个内容。当然我们也可以看到这里的所有这个小微单里的具体像报表啊、日志啊、性能的信息，我们其实都可以进行一个展现。
哦，这是有一个访谈的一个页面。好，今天这个 demo 的话，我们在这个会议外面那个具体的一个也是天宝回答的一个展示区，我们也有一个展示的一个内容，也欢迎大家去进行一个体验，来看一看我们整个大数据的一个情况。好，就这样。行，感谢。